爱就。关起来，还是关伫震动的所在，咱车走下来。来啊，咱就摇我唱歌，叫咱的石盘出欢喜的声，咱就到伊的面前感谢伊，用诗歌伊出欢喜的声，因为摇我是大的上帝，是大的王，赢过拢总的上帝。地深的所在，伫伊的手中；山悬的山尖也属伊，海洋属伊，是伊创造的。大地也是伊手造成的，这是咱三个来唱诗歌，圣诗第38首，我了专灵的主上帝。起立来唱段首。Jesus.
咱议员徛咧，用咱信用个别师徒圣经来食做咱的信用个别。我信上帝，专一天地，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生命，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路玛利亚施洗，伊本丢一个人来受苦，变死的信埋葬和灵父，第三日对圣中国道上天，把罪在你的上帝大殿，你对对遐过来生活还甲死来，我信圣神，我信神，用我们教会，信我相通，最下面有地好啊，天外大名，阿门。非常请坐，这是咱来启应，启应第34篇，启应第34篇，但是也是诗篇140啊。我来启3个来，要称赞上主。我的心要称赞上主。唔通挖靠君王。因一个单位就归土。靠哪个上帝帮助的人真有福气。伊创造天地海，拢创造其中的万物。伊为着受枉屈的人伸冤。上主讨棒受关押的人。上主扶持受压制的人。上主保护出外人，伊扶持孤儿寡妇。上主会永远做王。要称赞上主，这是咱3个阿头。是阮听阮的爸上帝，阮满心感谢互你，通过你圣神的带领甲保守，互阮儿子接受今仔日的圣日，也是圣灵降临第10主日。阮会当三甲搁归类到伫你圣殿，要来敬拜服侍。通过你的话语，搁对阮的启示甲帮赞，愿你也互阮会当清楚甲明白。主啊，阮也要为着阮的教会徛起伫桃园，要成做光塔，照亮济济迷信的人。阮通过阮的牧者引带带领，互阮这个社区成做光，成做阳，来调和济济事项，引带搁较济人来认捌你，加入阮教会的团契小组。互阮的团契小组日日兴旺，家庭人参与伫遐，要来成做教会帮手，结出济济美好的果子。愿主你有缘施乐，而且首长干部，温上教阮日常家内每一人的家庭、因的事业、因的工作，以及因的心灵拢得到健全。主啊，阮也要为着阮白疼辛苦的肢体，仰望交托伫你主手中，愿主你伸出圣的手，以及医生的医治，互因的白疼辛苦无伫共款的，会当紧紧得到医治。早日一天，我回转到因的家庭以及阮的教会，三甲过来敬拜服侍伫你的中间。阮也看去失丧的兄弟，愿主你愿安慰因，愿得到安慰。两者断足的，愿主你坚固因，愿公共壮大伫正人面前来成做美好见证。主啊，今仔日是你的主日，阮会当搁到伫你圣殿，也通过今仔日是基甸会的主日，你差派阮西北区的副理事张庄做兄弟，会当到伫阮的中间来传讲你美好的信息。愿你用由我的嘴，互伊所讲的，会当互阮彼此听的，并得到利益。愿你的圣神运行伫即个会堂的中间，互阮会当搁一摆来清楚甲明白。啊，阮将即个会堂今仔日的主敬拜，拢完全仰望交托伫你主手中，祈祷恳求，靠主耶稣基督名求。咱只是来三甲看上帝话。上帝话记载伫希伯来书12章第1节，希伯来书12章第1节，然后本圣经364页，汉字本圣经260页，大家来听上帝话。
已经有做工程的到遐济，亲像云围绕，就着放下，逐颗会重大，甲紧紧填盘，咱会做用吞论来行所安排伫咱头前的路站，以上观上袂听的话，搁较大人，这是咱的赞美车胜歌队，因要赞美诗歌有一救主，救主。
主日，咱请到张宗祖兄弟到伫咱中间，伊是国际基金会西北区的理事吼，伊是振兴会司仪堂的执事。目前伊嘛是建筑师吼，原来是建筑师，伊是台土木的研究所的博士，即马是候选人啦吼，候选人。今仔日要咱到伫咱中间要来正道，伊正道题目是坚韧头前来跑走，咱请张总。各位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主方有这个机会，甲大家分享。等下我会报告阮国际基金会的事工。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题目是用吞润来走咱头一个站。台语讲到无啥好，所以等下嘛是小吞润一下哈。咱今仔日经过较多咱的主题有读互咱听，咱是毋是三角来读？希伯来书12章第1节，请已经有做干净的到咱亲像云为咱。就要咱的好的办法，甲放宽平安咱的罪，用吞润来走所安排咱的头一个站。用走的吼，毋是用行的吼，走。今仔日咱要甲大家三项的思考吼，几个内容。第一是信心的感情。到底保罗伫拄仔咱读的即个经句的中间，伊讲的即个信心的感情，到底是啥物款的人？因有互咱啥物款的感情？过来咱要来走咱头前的路站的时阵，咱是爱做啥物款的准备？第三就是讲着是安怎咱伫咱走天的时阵，咱就爱吞润，用吞润来走咱头前的路站。第四就是咱过来是安怎样走的？咱要用行的，咱要用坐车的。过来，咱就有一个结论，甲大家三角思考，甲分享。第一，咱来思考就是这个信心的感情，这个信心的感情。信心的感情，保罗伊是用希伯来书第11章，这章就是咱拄仔读的即句的前一章，伊来讲，这到底这个信心的感情是啥物人？所以就先讲信心的本质是啥物？过来就是这个感情，因互咱啥物款的迄个模范，互咱来学习。第三就是对着信心，因会使来得到啥物款的因有得到啥物款的因得到啥物款的迄个祝福，因的即个手势甲应允。歹势吼，小可问题。电脑物件就是安尼。过来就是咱要照着信心，甲咱信心的长辈共款，咱就当得到啥物款的福。第一场较乖，第二场无遮乖啊！喂，好，感谢。第一场较乖，但是第二场无遮乖。信心的本质，甲咱信心的，是安怎？咱为着信，咱就爱来忍耐吼；是安怎？咱为着信，咱就爱来忍耐。保罗先生伫希伯来书，伫希伯来书的11章第1节。伊甲咱来分享啥物叫做信心吼，这也是咱今仔日求告的经句吼，因为咱今日求告的经句，咱三角来读7节，做伙来读，请。信就是所不难的实在，的标准。信就是所不难的实在，甲未看见的事的标准。请问吼，所不难的实在，所以所不难的代志。敢有发生啊？袂吼，所以你毋知隐瞒。未看见的事的标准，
所以你有看见无？无看见哦。即件代志还未发生，你也还未看见，但是是安怎伊会发生？你哪会知伊会发生？你哪会知影？你会看见，就是你要有信心，就是你要有信心。啊，所以咱来思考一个问题：爱先有信心，还是先有愿望？信心甲愿望拢爱啦，吼，过来就是听读，对无吼？但是咱通常咱爱先有信心，才会有愿望。先有信心，你才有愿望，因为你所愿望的迄件代志还未发生，所以你要有信心，迄才是你所愿望的实在。咱再来举一个例，咱即下若对教会要去桃园的火车头，你即马就对，因为咱行随到中山路对无？啊，你就等公车，然后即看手表啊，即马会用8点。啊，要等啊，无要等，公车会来无？啊，用行较紧，啊无坐消防嘛会使，真好。公车会来啊，袂来？毋知，啊，你要等无？你要等，你着看迄个公车迄个车牌，伊写讲哦，尾班车下暗10点半，啊，你看手表啊，即马下暗8点，啊，你要等无？袂，表示公车会来。即件代志发生啊未？啊，但是你是安怎徛？你是安怎你会徛伫遐愿望迄班公车会来？信心，因为你相信迄块牌仔写来讲尾班车是下暗10点半，你相信迄块牌仔，所以你就徛伫遐愿望，讲我等下公车来，我会当坐公车去到火车头。所以咱先有信心，咱才会有愿望。咱是有信心，咱才有愿望。所以你要有信心，讲我会得到救，啊，将来安息的时候，才会到天国，甲咱的主耶稣30斗阵。过来，伫希伯来书11章32节，保罗讲：我要搁讲啥物啊？因为即个希伯来书是写互迄个犹太人看吼，即个人拢知影，因的旧约圣经拢真实吼。伊讲：你看基甸、巴拉参孙、大得撒母耳，即个先知的。因做信心的甘蔗，我若要搁讲时间就无够遐咯。但是伊咧讲即件代志进前，佮有讲到一个人叫做亚伯拉罕，叫亚伯拉罕。伊讲你看亚伯拉罕，上帝讲我要带你去去一个搁较水的所在。今仔你甲讲尔，有去无？有去，亚伯拉罕尾有去无？有。我定咧想讲吼，上帝来甲我讲，总座你明仔载吼去宣告吼，啊会用行李款款的。我嘛爱甲上帝问者，上帝，我是要去对，是要去烧热的所在，是要去寒的所在吼。无我去扛行李，我要是要下啥物衫，我嘛毋知，是要下短袖啊，是要下迄个睡衣，你无你嘛爱甲我讲者。啊无我去扛行李内底是要下啥物衫，我哪会知？啊上帝无甲亚伯拉罕讲要去对，所以亚伯拉罕要哪打包？圣经讲伊有妇人人。伊有囝儿，伊有萝卜，伊有牛，伊有羊，拢总款款的，啊，就行出去3工，行出去3工，毋知要行迄个就行，看行就行，统统打包，帐篷也共款带来就行。啊，大家问讲，亚伯拉罕你要去佗？伊讲我嘛毋知，但是上帝讲有一个搁较水的所在要带我去，所以咱就行。所以伊就得到上帝所应允互伊迄个祝福，带伊到迄个搁较水。所在，所以伊有信心无？有，伊有信心。所以保罗有亚伯拉罕做一个例讲，你看即个叫做有信心的甘蔗。虽然伊所愿望的所在，伊毋知是啥物；虽然伊还无看到迄个所在，但是上帝讲你去，伊就去。所以也是有信心。希伯来书11章39节讲，因拢已经对神得到干净。若是还袂捌得到所应允的，即个因讲是啥物啦？即个因毋是干那讲咱头拄仔讲遐信心的感情尔，讲着初代的基督徒，逐工去互掠，逐工爱走去比，啊无着掠去创啥？喂狮子，啊无着用鸡仔甲鸡互死。但是伊讲，即个人已经对神得到干净。
若是还袂捌得到所应允的，虽然伊还袂看到，但是伊对神得到干净，所以伊有惊无？有放弃无？遐个初代基督徒人讲啊，信耶稣安尼哦，我爱信了啊，大家拢莫信。啊，若无初代基督徒，敢有咱即摆基督徒？就无即摆基督徒，就无即摆基督徒。所以因遐个人虽然还袂看到所应允的，但是因对神得到干净，所以因无惊遐。各位兄弟姊妹，咱逐个人拢有咱的困难，对无？你的困难敢会比迄个明仔载摕去动物园喂狮子，有比这较困难无？啊，有会比迄个明仔载去互掠一机啊去互死较困难无？袂。啊，若袂的时阵，因无放弃，咱敢着爱放弃。遐个人就是信心的干净，遐个信心的干净。所以，过来第后一节，必须来书11章第40节。保罗安尼写，伊讲，因为上帝甲咱大心备办搁较好的事，是比因若无着说要因，互若无咱就袂得到完全，就袂得到完全。上帝甲咱大心备办搁较好的事，例如像这上帝为咱备办啥物搁较好的事，就是有一天咱安息的时阵，会当去到主耶稣遐，去到咱的上帝遐。为咱备办一个搁较好的所在，伫遐有永远的活命，伫遐有永远，伫遐无目屎，伫遐无伤心，伫遐无艰苦，这是主耶稣所应允的。因为主耶稣所应允咱的是即件代志，所以今仔日恁即摆才坐伫遮，啊无今日天气才好，今日去放假，恁若无去爬山，恁若无去烤肉，恁若无出去佚佗，你想要坐伫即个所在来敬拜上帝。因为你有一个愿望，迄个愿望是实在的，因为你的信心甲你讲，我相信我的主耶稣伫遐有我备办搁较好的事，伫遐有我备办搁较好的事，敢毋是安尼？基督徒若无永远话，咱即马就来爬山来烤肉，来佚佗就好嘛，上咱礼拜日来遮，因为咱有一个搁较好愿望尔，而且搁较好。搁较好个愿望，所以保罗讲，啊，你看这信心的干净安尼，因为着信心得到即款的代志，所以咱就爱甲因合适，咱来走伫咱头前有咱备办的路站。但是保罗有讲吼，咱做啥物运动，咱先暖身运动一下对无吼？啊，咱要走天路之前，要有小可准备一下无？哎，保罗讲，咱准备两件代志，第一件代志，你的重担。毋通排咧走，第二还佫有咱的罪，咱的罪，咱行天路毋通担重担，毋通带着迄个你的罪来走，这叫做负重赛跑，50公斤，这有够用的吼。我即摆无法度，我即摆莫讲排50公斤走，我若排50公斤起来，腰就伤着啊，根本就毋免走。所以咱走天路嘛是共款。圣经敢有甲咱讲，咱走天路爱担重担落去走？无啊，无甲咱讲走天路一定爱担重担。你若会当莫担重担落去走天路，是哪会担？啊，圣经有讲，大个人拢无重担哦。无哦，无安尼讲哦。圣经无讲大个人拢无重担哦。你有你的重担，我有我的重担哦。大个人拢有重担。啊，上帝啊，我经济无好啦，上帝啊，我。逐当过生日，我算我的喙齿拢减一粒啦吼，一当比一当去较少啦。阮后生拢无查某朋友，吼，足烦恼啊，敢毋知要安怎？吼，我查某囝、查甫朋友8、9个，我毋知要安怎。有啊烦恼，有啊你也苦对无？啊上帝啊，是安怎？别人的某较水啊，啊是安怎别人的翁较体贴啊？大个人拢有大个人的重担，但是你要爱。安怎来处理你的重担？你要安怎处理你的重担？圣经讲咱的重担爱交啥？交互耶稣对无？老耶稣咱歹势吼，一段无会台语吼，华语安尼讲：凡劳苦担重担的，都到我这里来。既然得苦担重担的，你就到我这来，我要互你得到
耶稣讲的吼，耶稣讲的。所以咱有当当哦，有爱去对去耶稣遐，甲你的当当交互伊，甲你的当当交互伊，毋通派迄个当当来走天路。即个帅哥有人熟悉无？无吼，无人熟悉。哦，来听讲什么人？哦，我讲这些人终于有一个人知道了。江霞柱，去年奥林匹克100公尺的冠军，400公尺嘛是对啊。全世界走同紧的人就是伊，啊，因为奥林匹克的金牌嘛。来，几双鞋啊？一双还是2双？白红黑，但是其实是2双，伊有一双是左脚右脚无共穿。啊，借问一个，比赛的时阵是穿一双鞋还是2双？比赛当然咧走的时阵是穿1双，啊是安怎伊咧准备的时阵有2双？因为伊比赛的迄双甲伊练习的迄双的重量无共款，比赛迄双比练习迄双搁较轻一点点仔。所以伊比赛的时阵会换迄双红色的，迄双一脚红一脚青迄双。因为即摆奥林匹克的话吼，100公尺是9点多少多少多少秒1/1000，所以鞋仔轻一点点仔，无定就走会当紧0.001秒，啊就当破纪录。所以讲伊若这人咧比赛的时阵，含鞋仔人就爱想讲要穿一双较轻的，轻一点点仔嘛好。咱走天路敢就爱搭你的担担来走天路。咱的耶稣有英文讲，你毋免搭担担来走天路，咱就毋通搭担担来走天路。咱走天路就爱甲伊共款。吼，走甲足轻松的，走咧人头前，啊，家当看，hello， 恁咧后壁。咱敢无欣赏讲咱走天路甲伊共款？敢无欣赏安尼？若是你，就爱甲你的担担交互耶稣，才开始走天路。这是保罗讲的。咱有一个暖身运动，就是你的担担摕落来。当然，你的罪嘛是爱摕落来，罪要怎摕落来？来到主的面前，咱爱令咱的罪爱悔改。耶稣就用伊的宝血，甲咱的罪洗清去。哦，保罗讲的这个代志是做会到的，是做袂到的哦。伊讲是做会到的。拢有办法的，拢记载伫圣经内底讲要安怎做的，当嘛会使下落来，罪会使得到赦免，会当得到洗清去，是有办法的哈。再来第2件，咱要来走天路时，咱就用吞论来走天路吼。啊，你吞论就爱搭底哦吼，吞论就爱搭底。啊，走天路会野线无？会啊，会野线啊，会绝望无？会。会野线有全部，啊，咱是要安怎处理？啊，咱走天路爱走到终点无？还是走到一半也莫走啊？到遮就好好啦。好，马太福音24章13节，这耶稣讲啊，耶稣讲，独独吞论到路尾的，伊会得着救。独独吞论到路尾的，伊会得着救。所以咱若要吞论，就爱吞论到路尾。到路尾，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我有2个后生，上帝赏赐我2个后生，一个今年考大学，一个今年考高中。因拢毋是资优生啦吼，所以读册真艰苦吼，读册爱拍拼无？读3档爱忍耐无？爱吞忍无？好，啊，我的后生有一天甲我讲，明仔载要考试，明仔甲我讲，爸，我明仔载袂瘾去考啊，我无爱吞忍啊。安尼借问一下，安尼伊吞忍3档，甲拢无吞忍，敢有共款？共款，因为拢无好好读。你吞忍差1工3档，甲3档拢无吞忍，你的结果是共款，因为拢无好好读，你就无去考试啊。啊，所以头前的吞忍有效无？无效，无效。所以耶稣迄阵伫马太福音24章13节，甲伊的学生咧讲的时阵，伊甲伊学生教是安尼讲，独独吞忍到路尾的，伊会得着救，伊会得着救。所以吞忍爱到路尾，讲一下，这吞忍爱到路尾。什么叫做路尾？最终结局，基督徒的最终结局是啥物？
安孝见着主的面嘛，啊对无？安息主怀见主面，才是你的路尾，才是你的路尾，这是咱的路尾。所以咱吞论就到路尾，唔通伫前一天放弃吼，唔通伫前一天放弃。所以破病兄弟姊妹，咱是咱常着甲盼好，因为足惊伊吞论无法度到路尾。我即马破病真艰苦，主啊，我无爱相信你，我有信甲无信拢共款。所以吞论爱到路尾，是咱常着来探访遐咧病痛的当中的兄弟姊妹，就是希望因会当吞论到路尾，这是同重要的一件代志。过来，咱讲会亚神会软正无？亚神会伊互伊能力，软正的伊加添伊的气力。所以咱平常时咧读即个所在，咱讲哦，上帝会互咱能力，上帝会加添咱的气力，拢看迄个能力，拢看迄个气力。咱今日倒边来想，咱会使来看亚神甲软正无？上帝会互咱会互咱能力，表示咱的亚神；上帝会甲咱加添气力，表示咱的软正。啊，无伊想要在加添咱的气力，想要互咱力量，就是因为咱的亚神，因为咱的软正，因为咱是人，是人你就有亚神的事，是人咱就有软正的事，所以咱才需要上帝来互咱力量，来加添咱的气力，才有需要嘛，对无？才有需要上帝做即件代志，所以咱走天后的亚神话。会软正话，你爱讲会吼，毋通讲袂吼。承认问题，承认咱有问题，即个问题才会当得到解决。你若无要承认你有即个问题，即个问题就袂当得到解决。吼，啊，要安怎解决？40章31节安尼讲，伊讲：独独我靠耶和华要得到新的气力，因要亲像领鸟。天是归悬，因走也无涯，行也无身。咱就爱独独我靠耶和华。啊，若华语圣经讲要怎么样？等候耶和华必重新得力。独独我靠耶和华要得到新的气力。要得到新的气力，就是你旧的气力无去啊嘛。你毋才需要得到新的气力。即摆做一个路跑的活动吼，大家若去看也是看电视。迄个走的时阵边仔拢有迄个补给站，有下水啦，有啥物巧克力啊、能量棒啊。啊，你咧走的时阵走就是手就摕咧，啊，就哪走哪啉，啊无就哪走哪食，哦，哪走哪啉，啊无就哪走哪食。迄主办人有听遐个选手无？有。啊，咱的天父有听咱无？有。主办人较听遐个选手，还是咱的天父较听咱？咱的天父较听咱，咱今仔信歌图咧讲，但拢有讲讲。咱的天父有较听咱无？咱的天父若有较听咱，迄主办单位较准备水，啊天父敢袂甲咱准备，咱走天后时敢袂甲咱准备？所以你若亚神，你若软正，你就爱我靠耶和华，会使休困无？会使啦。软正的时阵会使休困，无能力的时阵会使休困，因为你要爱。我靠耶和华来得到新的气力，我靠耶和华得到新的气力。讲，哎呀，上帝啊，咱会逐摆吼，要扫涂骹拢轮着阮即组啦。咱会逐摆吼，要洗碗拢轮着阮即组啦。啊，想咱来教会，干那撸涂骹尔，敢袂当做别工工课？教会涂骹要人用无？碗有人洗无？便所有人洗无？啊，洗了手会软无？会啊，当然是会啊。哪有迄落袂？家己厝里拢洗较手啊。咱的灵性会软正，咱的灵性会软弱，所以咱就爱我靠耶和华。无一定是你的身躯会软正，有时是咱灵性会软正。咱就爱我靠耶和华来得到新的气力，所以走天后的亚神。走天后的软正，但是咱就爱来转来我靠耶和华。
哦，神学家施布真有一句话讲，蜗牛靠着坚毅登上方舟，落嚟哈，蜗牛就是落嚟，行路就慢的。伊有爬去你方舟哦，有吼，所以你即摆才看有落嚟嘛，对无？只要有插落嚟通食。伊有爬去你方舟，所以伊有得到救啊。饮水的时阵无饮死，对无？即摆热天较热吼，有时硬去有帮啊搞较真实。哦，上帝啊！你迄阵哪会要去有帮啊嘛？去你方舟，若无偌好咧，即摆拢无帮啊甲我教。落嚟爬到遮班，看看爬，伊嘛有爬去你啊，有爬去你就有得到救。所以基督徒嘛是同款。你走天路会使休困，但是袂使讲唔爱走，袂使放弃，袂使放弃。所以你着吞忍，而且吞忍爱到落尾，爱到你见着主的面的迄一天，爱到你见着主的面一天，爱着吼，天路甲所有的赛道同款，拢一条终点线，一定爱走过迄条线，一定爱走过迄条线，吼，一定爱走过迄条线。过来，保罗跟咱讲用走的吼，台语和日本写走，走就是走，毋是行吼，用走用走。啊，像咱就爱用走的，毋使用行，会使用爬无？爱走了水无？啊，走到终点线有奖品无？有奖证无？很多人讲吼啊。落嚟吼，落嚟用爬啦，啊若四只落嚟咧爬是足够追的吼，毋通甲我讲看起来足好食的吼，足够追。啊若人咧爬敢有好看？人用爬就无遐好看。所以咱走天路，走天路毋通爱走，搁爱走了水。你走天路互啥看？走天路互啥看？互天使看。互世人看，对无？咱是用要搬一台戏共款。你毋通走天路走啊足艰苦的，要叫人讲，哎哟，信耶稣会安尼哦，安尼我无爱信好啊。你走天路毋是惊为着你家己尔，你走天路也为着你身躯边的兄弟姊妹，你走天路也为着遐还袂信主的人，爱互欣赏讲，哇，走天路遮好咯，我嘛要来桃园长老教会聚会。我们要来试看卖，看信耶稣是毋是真正遮尔啊好。所以你着用走的，你着毋通用爬；你用走的，你着毋通用爬。所以你走天路，你着爱走到落尾，走到落尾才有迄个，才有迄个啥物，才有迄个免流，才有迄个免流。信耶稣会得到永远的活命，对无？啊，圣经敢有写讲信耶稣会得到免流？啊，无我保证哦，无讲逐个人拢有哦，无讲逐个人拢有免流哦。保罗有一段话吼，安后礼拜时定定拢会讲吼，我用华语来回哈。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了，那当跑的路我已经跑尽了。我知道现在有荣耀的冠冕为我存留。有一个荣耀的免流，上帝为伊准备好。我的路我若走到大底的时阵，上帝迄个免流要享受我，要享受我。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咱毋是干那甲即条天路走线尔，咱搁会去甲耶稣要爱迄个免流，荣耀的免流，为着你准备的。圣经无讲逐个人拢有哦，所以咱要较拍拼。所以我希望有一天，咱伫天父上帝遐佫见面的时，讲哎呀，你是当年长老教会的兄弟姊妹，看到我讲，哎呀，张弟兄，你迄摆来甲阮讲有免流，你看啊，我头壳顶即个吼金闪闪佫遮大顶，上帝有我微慢的免流，安尼好啊，毋好？好啊，当然是好。咱着爱去摕迄个免流，毋是惊来讲啊，天路走煞，哦，主耶稣我记着你啊，真好。毋是安尼尔吼，毋是安尼咱着爱去摕着，为咱所备办的迄个奖品，就是你荣耀的免流，迄个免流为咱有准备。所以最后咱来上两件代志。第一件代志，你为兄弟姊妹，
你的重担是啥物？你即马身躯顶有啥物重担？你的身体软正？你的心神忧闷？也是你像我头仔讲的，别人的某较水，别人的翁较体贴，也是喙齿愈来愈少，也是头毛愈来愈少。头毛本来就愈来愈少，就毋捌看过愈来愈侪的。你的重担是啥物？你的罪是啥物？咱家己家己伫主的面前，求主来赦免，求主甲咱提起，求主来洗清气。咱就做伙思考一件代志，一件代志。有规定走天路，敢若一个人走吗？会当两个人做伙走无？会当三个人无？会当一阵无？所以你着爱为着你家己找一个走天路的伴，可能是你的翁婿，可能是你的牵手，但是嘛有可能是你的执事、你的长老、你的牧师、你的团长、你的组长、你团契的会长，拢有可能。上帝为咱备办其他的兄弟姊妹，就是咱的三合做伙来走天路。哎呀，跋倒啊，无要紧，大家扶起来，呼呼笑笑的继续走。咱若家己伫一走跋倒着跑咧涂骹食土。主啊，这土的味嘛袂歹，我爱爬起来。你说一群人做伙走，你的小组啊，规个小组做伙走，规个团契做伙走啊，大家扶持，互相扶持，互相帮助，来走咱的天路，敢毋是安尼？咱三个阿爸的祈祷，向下天父上帝，阮感谢你，因你为阮备办迄个免流伫你的所在，因为你为阮备办一个更较好的所在，主伫遐有永远王名，阮很神，阮毋通到迄个所在，所以主阮恳求你，你的信心甲阮种下伫心里三个地方，主你的信心帮助阮。互阮会当赢过阮的重担，会当赢过遐个罪。主啊，互阮伫，阮会搁伫，阮的即世人咧走天路的时阵，拢有主你信心的帮助，信心的保守，信心的引带。互你祝福伫阮家己的兄弟姊妹的身躯顶，互阮大家拢有你的恩典，你的主来对阮到一世人。阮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过来，我要用10分钟的时间来报告这个基甸会的事工吼。感谢各位兄弟，感谢教会，感谢牧师、长老甲执事，互阮会当伫遮报告阮的事工。这个事工是因为上帝的恩典，因为上帝的保守甲带领，毋是阮真贤吼，是上帝真。查就带这个人吼，手是歌才甲对面连干。你看到对一首，我看到奇异恩典。这是咱过来三甲唱圣诗第133首，圣诗第133首，少年圣徒历代为主甘蔗。咱起立，咱来唱大首。
会长请坐，这是咱的奉献，请你证的技术甲调查的技术。起你来唱红梅诗歌。小姐，这是我来报告。咧报告的前，咱先来今仔日的金句。我读一解，咱先来解。信就是所望者的实在，甲未看技术的标准，因为伫遮的。就古早人有得到干净，是要来书11章第1节到第2节，请。咱行会真过体验，泉州聚会，咱家己来看。以及8月份州中级单位民长老外建成技术拜来，有问师技术礼拜时，咱周间团契的聚会，咱家己来看。以及教育课程。咱有记家己来看，咱来看第3页教会小组的聚会，咱拢照咱即个日期，也是咱的地点，特别是大友小组伫王阿市的所在吼，才有一个改变，就是讲伊即个住址可能会改伫即个另外所在，所以讲咱会当伫组群内底，咱有联络，吼会赖出来吼，互咱组群咱来即个所在。伫大友小组的朋友，再来咱的大岛的事项，咱慢慢家己来看。佫有小组大岛的事项，方言若是无清楚的，咱有通找咱中级来跟进吼。啊，如果消息报告，本主任
为着基电会主任，欢迎基电会台北区理事丁宗祖兄弟前来分享，请兄姐支持这项事工，并关心甲大岛奉献。第二，为着规定奉献主日，咱要孝顺上帝恩典，以及奉献回应上帝恩典，接受天顶来福气。伫下晡1点半，伫七公寓会议室召开8月份定期中职会，请中职出席参会。第主日8月20，欢迎台东新港教会刘炳喜牧师前来本会讲道，募款2万。手提鸡仔、甲塑胶鸡仔、鸡仔，请为其事工奉献大岛。下晡1点半，伫七公五会议室召开行政部会议，以下人员出席参会：庆生生育、陈祖德家丁、李碧坚、张碧君、罗建成、黄秀碧、林明志、陈水玲、谢丽华、郑义彤、蔡南平。小会消息公告107年，长老执事候选人预算名单，请会友到4楼办公室，公布栏来相看。团契改选、监选长老名单如下：吴团英副团契敬拜娱乐团，林长洲合签献国队，陈伟明妇女团契已经是昨选出来吼。倒球社家丁相连团契，请各团契会长将改选的日期、时间、地点联络监选长老，依例进行改选。其他团契请伫9月底改选完毕。教会消息：中和2017年高中大专院校新生名单，咱才家己来看。第2项会友。变成礼拜对会当提早到伫往前来坐开始，请大家彼此提醒，由家己对心敬拜归向上帝。第3，主日爱餐用餐的宣导，就是为着互厨房有充分的时间来准备，所以爱餐开饭的准时的时间是11点30分开始。主日礼拜了后，先向4楼。才来交易，佮带邮事会通知报告上6楼来用餐。第4，儿童主日的教师特别的艺术班，咱通家己来看。第5项，平安7月节音乐会，邀请无队友一同参加平安音乐响宴详细。伫1楼甲4楼，咱公布来海时间伫8月26暗时7点半。7点开放，地点是桃园的典艺中心。这咱家己来了解哈。再来就是这个具体的消息，中义本会唔必社姊妹的查某囝黄信秋得到一个囡仔，请为女子祝福关心甲大岛。第2，本会监事长执事伫8月7日拜2蒙主温调，预定8月26拜6桃园医院举行个别礼拜，愿主安息遗嘱，请关心大岛。搁一项就是补充的8月25日星期5暗时7点半，以甘秀珍执事的家庭要来举行安慰礼拜。伊的地址是成功路2段105号5楼。再来中道副团契，伫中昼12点30分，伫7公里教室来集会改选，请踊跃出席。以上咱请牧师来补充报告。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真欢喜来欢迎邱中道兄弟，伊是即个西北区的即个理事，今仔日伊代表基电会来到咱的本会，甲咱一只做伙敬拜，一只娱乐，嘛带来真好的一个分享，一只咱搁一摆用呼声来欢迎。嘛
毋望咱继续为着基联会的即个事务，为着因来大道奉献。其实咱若是有机会，手中有资源，有基联会圣经的话，咱嘛当将伊来赠送，互咱的朋友、咱的同事、咱的道友。好，一只嘛要来提醒，包括是即个周报第9页平安7月节即个音乐会这是咱一届传福音的一个机会。咱去参加即个音乐会，毋若是去听音乐，去听讲偌好听。其实这是引带咱的道友咱的同事、咱的朋友来认捌信仰的一个机会所以毋望咱的兄弟姊妹做伙来把安尼的一个音乐会来传福音。都有透过具体的消息咱若爱感谢上帝首先互咱兄弟姊妹产业，互咱教会有新的生命。总是咱嘛该继续为着兄弟姊妹中间有过失的人继续为因来关心甲代祷，特别是即个甘秀珍姊妹的家族，毋望咱继续为因来代祷。以上一只做补充的报告。这是咱要来上言第圣诗384。咱起立请关心。咱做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以及信心的相通引带，愿三位一体的上帝，你施恩的手，帮助阮每一个行伫路的兄弟姊妹，对即时直到主耶稣基督搁再来的日，阿门。谢谢。这是咱祝歌。我最
点乐舞蹈，然后牧师举行平安礼。